一日，观音菩萨云游到东海，看到很多渔民天天捕鱼杀鱼，不受佛法教化，便化身渔夫来到镇上。卖鱼了，卖鱼了，今天的活鱼。菩萨提着竹篮，里面装着漂亮的鲤鱼，渔民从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鱼。姑娘，你这鱼怎么卖？你买这鱼怎么用呢？卖鱼当然是回去杀了吃。我这鱼不卖给杀生，只卖给放生。这鱼都是杀来吃的嘛，谁花钱买来放生呢？我们不买了。到了中午，一位叫马郎的年轻人发现菩萨卖的鱼离开了水半天还活蹦乱跳。你这鱼怎么可以离开水不死呢？菩萨笑而不语。渔民们听到马郎这话，知道鲤鱼一定是宝贝，争抢着要买。这鱼我买了，多少钱？我也要买这鱼。给我，卖给我吧。我先问，应该卖给我吧？你们这么多人，我卖给谁呢？我教你们念经，谁先在一天之内背会，我就卖给谁。可以，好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菩萨教他们念心经，一天后有多半数的人会背了。心经大家都会了，但鱼只有一条。我再教你们念普门品，谁一天背会，我就卖给谁。这时有十多个人同意了，于是菩萨又教他们念普门品。第二天，能完全背下普门品的只有四人。我这里还有一部大乘宝藏金刚经，谁能在三天之内背会，我一定将鱼卖给他。如是灭度无量无数无边众生，实无众生得灭度者。我不能睡，一定要背完。三天很快过去了，结果只有马郎一人背会了金刚经，整个镇子的人都欢天喜地准备接受宝鱼，谁知渔夫却没有出现。是啊，马郎很是难过。此后马郎经常念诵菩萨教的三部经文，竟也悟出了很多道理。凡事有相，皆是虚妄，若见诸相非相。一日马郎正在窗前诵经，听到有人叫自己，马郎赶紧寻去。只见地上有条快死的鲤鱼。谁的鱼放在这里了？这鱼真是可怜。马郎连忙拾起鲤鱼，逃到附近的河边，将鲤鱼放生，并为他诵经。去吧，佛祖慈悲。忽见河中金光闪闪，观音菩萨手提鱼篮悬于莲花之上，面露笑容。马郎，你佛缘不浅，只是被杀生业障阻碍，无受的三部经文你已经悟到，日后应宣扬佛法，教导渔民不再杀生造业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切莫再造地狱的因。马郎听了连连跪拜，感恩观音菩萨。感恩观世音菩萨慈悲教化，我定当谨记。马郎随后把自己的三千草屋建成观音庙，又送起了一尊渔夫模样的观音菩萨像，虔诚供奉。镇上的百姓得知渔夫原来是观世音菩萨的显化，纷纷来观音庙跪拜观世音菩萨。菩萨化身教化的故事因此广为流传，渔民们纷纷改过自新，以种地为生，不再捕鱼杀鱼，每天学习佛法，吃素念经，放生积德。这次观世音菩萨的显化就是鱼篮观音。